你。哇，好开心哦！谢谢你。哎，谢谢你真的是我的偶像哥，非常开心，非常开心。你们爱 Eric 吗？你们爱李周哲吗？这是骗子。那么爱你哥。哎呦，谢谢高兄。我要谢谢你，我真的是听你的歌长大的。啊？听我？你几岁了？我24岁。我的妈呀，我孙子。哇！这样 I know。我其实跟我哥哥跟弟弟讲说，你今天当我嘉宾，他们都完全不相信。真的假的？相信了吧？不知道你们在哪？哥哥弟弟在哪里？相信了吧？哎呦！嗨！相信了吗？哇！非常开心，谢谢 Eric，Thank you。我真的我也刚刚也说了，我觉得 Eric 是这个 New Generation 最会创作的，最会唱的，最帅的。我看到 Eric， 我想到我自己。没有，太厉害，太厉害。Yes。太棒了。不完美。我没有这个歌，这个。是我想太多，你总这样说，但你却没有，真的心疼。太好听了。等一下，我也准备了一个。哦，你准备一首歌吗？对。是我的歌吗？等一下哦。我看一下歌词。等一下，我自己的歌词都记不起来，我记得你。我们猜是什么歌 ？How does this go？ 你说蓝色是你最爱的颜色，你说如果没有爱，那又如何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超爱这首歌，问题是我背不起那个歌词。谢谢，太好听了，太好听了，谢谢。大家们很嗨。哎，突然看看那个1-2秒很尴尬，有没有？那我今天非常开心可以来到高雄的演唱会。然后希望10月12号在小巨蛋，你有空的话，你没有事情的话，你也可以来。我肯定会来。对啊。大家10月12号小巨蛋见，好吧？谢谢。好，那我把舞台交给你。好啊，那你先休息。好，我去休息。那我先唱一首歌。你喝个水，换个衣服啊，就都是汗，也可能要换个内裤啊，就等一下回来。好，我去换个衣服。一会儿Eric，thank you，brother。下次再约吃火锅。